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努力说好电影的大菠萝。今天要给大家带来一部比较虐心的电影。该片根据真实事件改编，讲述了一个想要出人头地的律师，帮助被后妈迫害承认杀了自己亲弟弟的10岁女孩洗清冤罪的故事。影片的开始引用了极地吉诺维斯案件，一名女性被害者持续中刀30多分钟，目击者高达38人，却没有一个人帮她。面试官问目击者是否有罪，面试者都觉着有罪，而我们的主人公东辉却觉得没罪。这事儿让他的朋友们啊也觉得他是一个十分无情的人，并遭到了大家的讽刺。雨熙和弟弟在一个单亲家庭下长大，从小就做起了家务，还照顾弟弟。思念母亲的他翻着残缺的照片，但是不知道母亲的样子，只能默默哭泣。更残酷的是，他们有一个冷漠的父亲，他还给他们俩找了一个后妈。开始他还伪装得和蔼可亲，俩孩子呢也是开心得不得了。可一起生活后啊，吃饭的时候弟弟把菜夹在了外面，就让他露出了本性，起身用皮套绑住了头发，噩梦就此开始。但雨熙全然不知，东辉的姐姐觉着他整天待在家里像个蛀虫，于是安排他去儿童福利社上班。这天弟弟再次夹掉了菜，姐姐的表现却是立马起身道歉。后妈再次绑住了头发，狠狠地掐住了雨熙的脖子，并告诉他好好教育弟弟。害怕的雨熙报了警，警察带他来到了福利社。东辉跟工作人员们上门调查，而后妈一开门就表演了起来，声称养孩子不容易，孩子们呢也开始撒谎了。随后福利社的人对东辉说，我们也做不了什么，警察呢也只能把他们送到这里，最后就陷入了循环。晚饭前，后妈因为他报警狠狠地家暴了雨熙，弟弟害怕地躲在房间里捂起耳朵瑟瑟发抖。后妈想要抛弃两个孩子，父亲声称我也想，但是孩子名下有各种机构和亲戚汇来的钱，忍着吧。雨熙想要把事情告诉老师，即使老师看见了他脖子上的淤痕，可还是接了个电话转身走掉。一心想要做大律师的东辉整天玩游戏对付事儿。雨熙呢带着弟弟再次来找他，东辉带他们来吃汉堡包，雨熙无意撒了一些菜叶，弟弟就大声地呼喊了起来。雨熙想让东辉帮忙找到妈妈的照片，东辉呢却觉得很烦，但由于工作的原因也只能每天带着他们各哪溜达。东辉要去首尔面试，于是给了他们一些钱，告诉别弄丢了，等他回来一起吃汉堡包，还把毛绒玩具给了宇哲。聪明的雨熙呢也要了他的名片，关键独特的他呀立马被录用。收拾东西的时候，姐姐也是开心的不行，觉得很骄傲。后妈发现了雨熙带回来的名片，觉着他又去举报自己了，将雨熙家暴一番后临时身体关在了洗手间里。第二天课堂上，身体虚弱的雨熙直接晕倒在地，耳朵呢也被打穿孔流出了血。得知消息的东辉从首尔赶了回来，雨熙问他，你能不能带着我和弟弟走，随便哪里，我们很听话。而他却说以后没时间见面了。雨熙伤心地转过头去，眼角湿润。他也试着找父亲沟通，可父亲的回答是，孩子是我的，打没打死关你什么事儿。东辉也很无奈。回到首尔的他事业蒸蒸日上，雨熙借来同学的电话打给他，他也是忙于工作没有接。后妈发现了弟弟手里拿的钱，觉着是他偷的，想要要回来。可弟弟觉着这是和东辉叔叔的约定，紧紧地攥在了手里。后妈将他扔到了墙角，让雨熙从床上下来，并狠狠地打在他的脸上，威胁他亲手打自己的弟弟。可雨熙轻轻地拍了下弟弟后，就抱着头痛哭了起来。后妈觉着不过瘾，亲自上手。这个外表光鲜亮丽的女人啊，内心极其的丑陋。面对一个7岁的孩子，也是下狠手，咬着牙，瞪着眼睛，使出了最大的力气，一下又一下地抽打在弟弟的身上。邻居们听到他们的哭喊声，也只是冷漠地嘟囔着又开始了。雨熙的希望跟着手里已经粉碎的汉堡包钱随风而去，绝望地看着远方。此刻他觉着没有任何人能来帮他逃出这个噩梦，可这次的家暴导致的后果是弟弟的死亡。东辉知道这一切后也是吓得捂起了嘴，在车里回忆着最后一次看雨哲的场景，悔恨地哭了起来。无耻伪善的后妈在家里威胁雨熙，让他承认是自己失手打死了弟弟，这样呢他就可以免受法律的制裁。雨熙在众目睽睽之下被带上了警车，此次事件呢也被新闻争相报道，这对他的内心造成了无比大的创伤。由于年纪太小与过失杀人，他得以继续在监护人后妈的看护下生活，在公共场合也是装作一副很疼爱女儿的样子。孤独又无助的他呀，只能对着毛绒玩具倾诉着内心的一切，以后都不会选择相信大人了。后妈收拾东西的时候想要丢掉毛绒玩具，他也不敢阻拦。受到刺激的东辉辞掉了首尔的工作，准备帮助雨熙洗清冤罪，并把他从恶魔的手中救出来。可雨熙已经不相信他了，这更让他感到难受，在路边大哭了起来。
他找来了从事法律事务的朋友们，帮忙搜集了一些证据，交给警察立案。法医也觉得这种外伤导致的死亡来源于一个十岁的女孩有点扯淡。终于后妈收到了法院的传票，回到家里便对雨熙发泄了一顿，即使她跪下祈求着说我错了。后妈为了躲避法律的制裁，给她写了一份承诺书，并让她用自己的笔记照抄。东辉让邻居小胖给雨熙送来了录音笔，里面录着东辉对她说的话，并约定在以前带她玩的桥下见她。流着眼泪的雨熙听完后选择再次相信东辉，可正当他要出门时，后妈回到了家。于西试图反抗，于是后妈又对于西展开了一阵恶毒的拳打脚踢。这一切都被邻居小胖听到了，告诉了东辉。于西的脸上遍布伤痕，在地上艰难地爬着，并紧紧地抱住了后妈的腿，想要拿回录音笔。后妈听着录音笔里的一切，嘴里骂着我看你今天是想死了，随手拿起凳子就要砸向于西。好在东辉及时赶到，才制止了悲剧的发生。担着诱拐儿童的罪名，背着虚弱的雨熙离开，处理好伤口后并送到了自己的姐姐家里。法庭上的后妈又开始演了起来，甚至还流下了鳄鱼的眼泪。由于缺少证据还无法宣判，无意中东辉从姐姐那里得知交给宇哲的那个毛绒玩具是可以录像的，于是他赶到了垃圾站寻找。可这成山的垃圾无异于大海捞针，正当他站在窗边发愁的时候，小胖带来了那个毛绒玩具。原来是他看到后妈丢掉后啊，便自己偷偷捡了回来，而这也成为了关键的证据。法庭上播放着录像，一副丑恶的嘴脸，恶魔般灵魂的女人狠狠地打着两个孩子，在场的人都流下了眼泪。后妈看到证据后不再掩饰，激动地怒吼着。最终法官因虐待儿童并伤害致死，判处后妈有期徒刑16年，那个冷漠的父亲也因为纵容虐待儿童判处5年。东辉也履行了一个约定，就是帮助雨熙找到了妈妈的照片，而他呢，也最终露出了微笑。本片探讨的不光是对未成年儿童实施暴力，更是这个社会的冷漠。希望可爱的孩子们都能快乐健康的成长，社会也能多一些温暖。